从这边开，它就弹起来了。我们就这样打开了。有红白标记的都是有国际海关所。号码是三个号码，这个钥匙孔你不会有钥匙，我也没有钥匙。各国的海关只要怀疑你这一颗行李箱有问题，他就要把这个打开，因为他不知道你的密码。OK， 好，我现在开始来教你们怎么设密码。这边有一个银色的孔，有没有？我们拿一个笔或者是发夹按下去。来，我们先设定一，好不好？设定一了。OK， 这边的开关，钥匙旁边的开关，弹起来，设定成功。好，然后我们现在试一次，刚刚是000可以打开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现在变成111了，111可以不可以打开？111可以打开，但是我们如果把它拨乱了，扣回去，好，现在331了，开得开吗？来，姐姐你开开看，开不开？对不对？要拨回多少？拨回111。对，要把它拨回111。OK， 打开了。那麻烦姐姐，请你帮我拨回000，设定回000。目睭看无啥有啦。老公教你搓 ，OK， 然后拨回000，然后呢，下一步就关这个啊，这样是，这样关这个，公司姐姐，这样把它扣回来，你这个原点还没有跳弹出来，弹出来，要不搞的要，才能锁，他就已经设定好了，哦，没有弹起来就没有设定好，你会玩电脑吗？会玩 LINE 吗？LINE 就是这个就等于发射。传送的意思，这样就好了。好，我们设定完成，它又变成000了。我再设定一次给你们看，好吗？来，你要给我搓一下。好，我们就设定001，好不好？好，拨一下，跳起来。哦，这样设定成功的，设定成功。来，我们再把它设定回去。然后换回000，好。拨一下，跳起来就是 OK 的。啊，不要乱换密码。啊，但是不要出一次国换一次。你讲啊，这么简单，你设落去，然后人家搓一下，敢袂当设定？没有人会去搓你这个。然后第二点，没有人会知道你的密码。搓一下不是重新设定了吗？你不是说刚刚不是搓一下重新设定了？对啊，搓一下重新设定啊。啊，人家去搓一下，你关在内底无开，拍开当搓一下嘛，不能搓。可以啊，这样子可以搓，这样也可以搓，这样也可以搓一下啊。对啊，按按嘛。他搓一下，哎，打开啊。对啊，让别个搓，他开。他不知道你的密码，他怎么打开？哦，他也不开，搓一下也不能开。没办法开啊，没办法。搓一下还是？他还是你的密码，他要开到你的密码，他才能开。密码打开才可以重新设定，没有开过就不能重新设定。没错，哦，有些搓一下就可以设定了。啊，这么简单。好，结束，谢谢。
进这些物件，那肯定看到我们到底要啥光的。就是你要不要给他办，你要不要，你要不要给他给他办了，这个公调办，这是啊，我来你这个公调给我调起来了，你想不想跟我生活属于这一个的，这样我就请你来听了，好像一个不听了，你刚刚比较好。